我现在到了医院，我发现我那个做检查的那个药水又落在宾馆里面了，又重新又打个的，又要去宾馆拿药水，我都无语了，我都要疯了。一个宾馆前台也没人，东西又在宾馆，怎么办？做这个试验8点钟的，我都来不及了。走走走，在哪呢？你好。